瑞芳区鼻头国小校园今天洋溢一片喜气，由中央与市府补助共700万整建的操场和跑道工程，终于在运动会前全数完工。今天上午举办的启用典礼，由鼻头全校师生带来的新鼓迎宾，还有立法委员赖品妤、议员李启服务处等多位地方师生和学生家长都到场与师生分享喜悦。我们这次很感谢从中央的我们赖品立委，那一起议员跟新北市政府教育局对鼻头国小我们孩子的协助，那我们运动球场的改建完成。那我们这一次的球场改建完全是站在以学生学习为立场的方式来思考，所以包括我们篮球场有适合各种不同高度的，那我们的球场呢也把原来的大型球场呢改成直跑道，那增加了篮球场、足球场。我觉得虽然说我争取到经费，像今天就是这个680万嘛，但是我觉得只是争取到经费好像常没有什么真实感，那真的是要等到落成踩在这里的时候才会觉得说哦太好了。而且因为其实大家也知道，就是说我们这边还有受限于天气跟地形啊，老实说我们这里多风多雨，其实比起其他区我们的器材真的是比较容易耗损，我们的跑道也是比较容易耗损，所以我刚好就是我上任之后也趁这个机会，就是我们学校能够翻新的部分我都帮他们翻新了一轮这样子。整建后的操场重新铺设长60公尺 PU 跑道，并重新粉刷周边设施与改善排水系统，整体焕然一新。小朋友不仅尽情在球场上跳跃奔跑，今天亲子运动会也让运动场发挥功效。学生纷纷表示，新的运动场很新、很安全，而且可以玩的运动更多了。下课最喜欢在运动场追赶跑跳碰了。比以前的篮球场还要大，还要高。然后地板不会那个，地板比较好跑。然后我觉得操场变得比较软，比较好跑。然后像那个篮球框也有帮低年级还有幼稚园设计，所以我觉得也比较好。鼻头国小校长表示，运动球场的设计完全从学生自身角度出发，包括篮球场有连幼儿园都适合的各种高度的篮筐，原来的大型跑道改成直跑道，增加篮球场和足球场，还有企业赞助的抱石墙，让孩子可以接触更多不同的运动，鼓励孩子们多运动，拥有健康的身体，才能快乐学习成长。谢承威、瑞芳采访报道。